Meta 刚刚发布了自己最新的 AI 音频生成器 Audio Box。Introducing Audio Box。任何人都可以免费用它来生成高度逼真的语音和音效。Hello。它的功能包括使用文字生成各种你想要的角色声音，例如我们可以用它来生成高清的在录音室环境下的模拟六人行里 Rachel 的声音。Hi, friends of Luna's AHC channel. I am the I version of Rachel Green. 我们还可以使用文字来生成单独的环境音来进行背景配音，例如在森林中。这让 AI 生成音频变得丰富，例如可以用它来生成一段真实的脱口秀现场声音。当然，你也可以使用它的克隆功能来克隆自己的音色，不过当前这项功能仅限英语。目前 Meta 的 Audio Box 免费开放，有兴趣的朋友们可以去试试。这里是 Luna 的 AIGC 频道，下期见。